周幼婷蓝正龙决定停产，不生第三胎。儿童影展代言人周幼婷支持幼儿影像教育，图公是2018万0309。两年一度的台湾国际儿童影展自3月30日至4月7日连续9天盛大登场，并邀请到亚洲视后周幼婷作为影展代言人。她出席记者会时笑道：“孩子现在最爱的电影就是宫崎骏动画片，台词都快要会背了。”周幼婷目前主要都在照顾一双子女小篮球与蓝小弟，她表示还在继续学习如何当妈妈，每个阶段都有不同的难题要面对。周幼婷并强调不想要用大人的角度来对孩子说教，因此就需要运用不同的方法来引导，影像教育也是其中之一，好像功课永远做不完。此次代言儿童影展，周幼婷也对于多部描述家庭亲情与学习成长的影片有所感触。像是草原上的新手哥哥，周幼婷就推荐给即将生二宝的爸妈，也分享小篮球会有拿奶瓶想要喂蓝小弟的贴心举动。至于被问到有没有生第三胎的打算，周幼婷笑答：“已经和蓝正龙取得共识，决定停产。”